再给大家安利另外一款产品啊，我给大家安利的产品必属精品。上个星期天气特别凉，但是我们家皮皮还是每天坚持75分钟的游泳训练，所以昨天早上起来的时候，他嗓子特别的不舒服。你怎么个不舒服法？我的嗓子特别干，然后好像有痰，哎，特别沉，然后呢，我就游泳训练我就给他停了，怕他家去了，因为第二天他要游泳比赛。然后当天，但是我们还是送他去夏令营学校了。但是我给他带了这个糖，就是这个薄荷糖润喉糖，吃了几粒？3粒。他吃了3粒，当天就已经好很多了。你给大家说一下，分享一下你吃了之后有什么感觉？我的嗓子就沉，然后呢，我就吃了这个，我吃完了之后，我的嗓子更舒服一点了。这款糖呢，其实我已经卖了5年了，好评无数。品牌呢就是这个，但是大家在买的时候一定要认准产地。这款呢就是瑞士当地产的，已经有好多粉丝帮我证实了，只有瑞士产的这一款里面，它是含有13种草本精华，融合了薄荷、百里香、鼠尾草、接骨木、车前草等天然草药，比较温和，缓解各种嘴巴和喉咙引起的干痒、疼痛各种不适。而且它是无糖的，不添加人工色素和防腐剂。家里如果有孩子特别容易干咳，或者是嗓子容易出问题的，以及流感季节嗓子特别容易那种干的冒烟，或者是疼的连喝水都喝不下去的，特别有效。有需要的可以私信我。